有一种红色的石头，20年时间身价暴涨了成千上万倍。20年时间，一个小裁缝成为这种红色石头的最大收藏者。敬请收看《走遍中国50期系列片《一方收藏》第七集《积血神话》。这种石头因为鲜红如鸡血，被人们称为鸡血石。由于产地名为巴林，又叫巴林鸡血石。他叫王雄平，20多年前是浙江南部山区的一个小裁缝。偶然的机会，他开始收藏这种红色的石头。20年前，巴林积血石的身价上涨了几千倍乃至上万倍。20年后，王雄平成为巴林积血石的最大收藏者。这是一个小裁缝变成亿万富翁的传奇故事。为了让我们有一个感性的认识，王雄平拿出了一堆巴林积血石。这堆石头呢，来自不同的年代。那么到1995年到2002年，这个不同年代的。那这个石头呢，你看这个表面是一层皮血。那么看积血呢，不能看表面一片，看石头一定要看这个中间一条线。那这条线你看血脉是这么过来的。血瘀后就瘀之前，这是93年最好的一块矿脉出的，叫积血丸。93年下半年的94年出来的那一段最好的矿脉，我们叫它的积血丸。它有个特征的是，都是整块都是满血，底是牛角底的。这个石头是一个奇迹，95年买的，当时买的时候买了一整堆。那么这个是其中的一块，当时成本也就10来万块钱，现在的市场价值应该超过1亿了。啊，它这个呢，好的好的，什么整块都是血，底好，这是一个捡漏的，特别捡了个特别大的漏。积血石讲究要红，那么还有一个是底看得干净，透，这就是好的。王雄平说，每块积血石几乎都有一个故事。王雄平的老家在浙江省南部青田县的一个小山村。由于家境贫困，他初中毕业就挑起了家庭的重担。做过裁缝，卖过纽扣。青田出产中国四大名石之一的青田石，但王雄平与石头结缘，却不是家乡的青田石。89年的时候，偶然在市场看到一批石头，哇，这么鲜红，我一看就很喜欢。以后一打听一下是巴林积血石，我看了很长时间。那么，哎呀，这个这么漂亮的石头。那越摸了很长时间，我看摸，以后就给他接上了不解之缘了。说起第一次看到巴林积血石的场景，王雄平仍显得有些语无伦次。积血石醉人的红色，就像有一种魔力，在不经意间，王雄平和这种红色的石头结下了不解之缘。积血石在中国有两大产地，一个在南方浙江省的昌化，一个在北方内蒙古自治区的巴林右旗。但王雄平对巴林积血石情有独钟。巴林石的真正的开发利用，它是从红山时期开始，也就是说大约在5000到8000年之间，也就是北方的新石器时期。那么它地面有裸露的嘛，硬度比较适中，容易打磨，所以它就做成一些饰品、祭品。积血石是巴林石中的一个特殊品种，但它的发现和开采已经到了上世纪70年代初。
我们的巴林积雪石呢是75年到95年80%-90%的用的青铁。为什么巴林积雪石开采出来后，要千里迢迢从内蒙古运到遥远的浙江青田呢？上世纪70-80年代，当时全国各地的许多名石，大多用来做工艺品。工艺品则必须要经过雕刻加工，才能进入市场。由于巴林当地没有石雕艺人，开采出来的积雪石只好运到石雕艺人云集的浙江青田。只要待在青田，王雄平就可以买到从千里之外源源不断运来的巴林积雪石。90年代早期呢，全国的名石都在我们集中，我们青田当时的市场很火。那么主要是什么客人呢？台湾客人。当时台湾客人呢，台湾的经济相当发达，亚洲四小龙，火到什么程度呢？我们一件作品在外面说没雕好，他就把我们订走了，很疯狂。就是现在口袋没钱了，等一下口袋就塞满了。最初王雄平亲近巴林积雪石完全是为了钱，一车车巴林积雪石运到青田，王雄平加个10万、几十万，一吨吨原石过个手就变成了大把的钞票。上世纪90年代初，王雄平掘到了第一桶金。王雄平走上收藏之路，是源于偶然存放在保险箱里的一块石头。就是这个石头。当时是怎么个情况呢？当时这个是92年花2万多块钱买的，24000。92年24000也不算少了。王雄平特地去买了一个保险箱，但第二年在搬家时，却不小心把保险箱的钥匙弄丢了，一直都没找到。到了97年的时候，实在找不到了，请了一个电焊钢的工人就把它切开了。拿出来的刚好有个朋友喜欢石头，就一下子出28万了。哇，我的妈！这个东西2万多块钱，几年时间怎么变成28万了？那么我突然就来到的灵感，好石头就放起来了。前不久，王雄平的一个朋友为这块石头开出了200万元的高价，但他却舍不得出手。保险箱一直被王雄平珍藏着。这是卧室，就这个啊。怎么会放到卧室里？这个有纪念性意义的，也放在天天放在这个床头，今天每天想着它。它启发了我这个一个收藏理念，我是一直舍不得把它扔掉。那个门到哪里去了？门已经切坏掉扔了。它当时切的有2种，这边还切了一个洞，切了还是打不开，那么以后把这个切掉了。直到今天，王雄平也说不清当时为什么会留下这块石头，并特地去买了一个保险箱。因为过他手中的好石头无数，或许这就是冥冥之中的缘分。神秘的原始库房第一次对媒体开放，积雪石价格暴涨，说保守的翻了2万倍。镇馆之宝有什么传奇故事？请继续收看《积雪神话》。1997年开始，王雄平踏上了收藏之路。他的弟弟给我们描绘了刚开始收藏时的情景。我跟那个好的整车的石头运回来啊，他都把好的全部放起来。哎，每次运石头回来，把2、3个、4、5个好的都下放着，这样子。我们提出能否看看他收藏的积雪原石，王雄平爽快地答应了。他说原石库房还从未向外人开放过。这就是地库，我们这个住石头的库中库，很多仓库。这个宝贝放在这个地方。哇，这些都是啊，这是
快二十年，接近十七八年的石头都留在这里。大概有多少吨啊？这里有？有个三十吨。有些这块质地非常的透了。这个叫桃花红，这个石头很透，这个石头很细，是很大的一块石块，五百多公斤。那么像这块石头是？这块石头是二零零一年的。你这么多石头都能够记住它大概哪一年？它每一个矿脉还它也有自己的独特性的，还是有一点差别的。像这个零一年的东西呢，它血色就比较有点暗，不那么鲜。这一块石头就是比较好了，这个肯定是九几年的石头了。哦。啊，这个应该我们估计是九二年左右的。它因为它血比较鲜，那这个血脉整个都通过去了。嗯，通到这边来了就通过去了啊。哦，那像这块的话，应该是现在的市场价格应该在三十万一公斤。那像这块的话，我估计得有一公斤。一公斤有，当时像这个九几年的话，也就是三十块钱。这个差异其实现在主要是资源枯竭掉的后乙烯会贵，很贵了价格。王雄平又把我们带到了另一个地下室。在那里珍藏着一批上世纪七八十年代开采的积血石，目前在市场上已十分少见。啊，这一堆都是。哦。嗯。这箱子里的。箱子里都是啊。嗯。这个对它的质地特别好。哦。这个石头虽然块小一点。在当年，这些小块的巴林积血石。是作为边角料和废料被扔掉的。现在都是宝贝了啊。哦，嗯，这里还两箱。嗯。哦。你看七八十年代的质地跟血都相当鲜，质地相当好，哦，这个底都好。但是当年是作为废料了。当时都是边角料，这么小的不值钱。这石头你看它非常透，都漂亮，这个石头太透了，这个叫我们叫玻璃洞。像这块是很厚的石头。这个石头你看质地都相当透。哦，这么厚的石头也这么透。这石头是底相当好，石头的透明度高，说明它的石头结晶度很高。面对着如此晶莹剔透的积血石，谁见了都会爱不释手。开始收藏后，王雄平发现许多精品巴林积血石都在台湾客商的手中。八十年代末的九省四大国石候选石，当时百分之八九十都卖到台湾去吧，因为它经济好。那么从九六年以后呢，它的经济就我们中国大陆的经济起来了，它的经济反而一直都没有停留在没什么发展，我们感到这个一个好商机。上世纪末，巴林积血石被评为中国四大候选国石之一，加上资源接近枯竭，于是巴林积血石的价格暴涨。二零零零年，王雄平卖出去不到三万元的一块积血石，二零零六年就涨到了二百万元。九零年到现在二十年时间，我估计说保守的翻了两万倍。两万倍。啊，嗯，当时十块钱的一斤的，我们现在去市场买，可能是要二十万一斤也买不到好石头。但即使在如此高昂的价格下，要想从台湾商人手中买回当年的好石头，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这个是我的镇馆之宝。九三年的时候，从巴林石当时叫美术公司，是花十万块钱买回来的。嗯，当年就卖掉了，卖到一个台湾的一个客商了，卖了三十三万。哎呦，这个把我一下子赚了二十多万块钱。那九三年也是很大的钱了，我就很高兴，特别高兴了，请了一桌朋友，还好好的喝了一大顿一顿大酒。开始收藏后，王雄平一直想买回这块积血石，经多方打听，二零零三年，他终于找到了那位台湾客商，但台湾客商却舍不得卖，为此王雄平两次前往台湾。经过长达一年左右时间的努力，在高价面前，台湾客商终于动心了。但就在这时，台湾客商的妻子却不同意卖了。他说这个东西我也很喜欢，不是说你喜欢，我也很喜欢。那么以后呢，我们又做他老婆的工作，买了翡翠，
都以礼品送给他老佛。终于呢，这个东西又回流回来了。那这块东西它主要是好在什么地方？这个石头第一个是它这个整块都是满血，里边的一个血脉全部是连在一起了，色彩比较丰富，它黑白红，血比较鲜艳。它还有一个大，98斤这么大，非常罕见啊。今天，这块市值已近几亿的积血石，被放置在北京藏衣楼的展馆里。在王雄平的保险箱里，有一份特殊的藏品。这个很重啊，有个几十公斤啊。哟，很漂亮。这个石头当时是94年的时候从美术公司买回来的，10万块钱。当时呢，卖给一个三口的客商呢，就是卖了45万。就是你老家青田的。老家青田的，卖了45万。他是雕了大概将近一年，雕好的又卖给一个台湾的客商，是99万块钱，对，翻了一倍了。10年后，王雄平经过多方打听，找到了这块石头，并把它从台湾客商手中以高价买了回来。但这块叫白马图的积血石，却让王雄平的心里留下了一份遗憾。王雄平的遗憾从何而来？为什么白马图只留下了8匹马？被称为圣地的巴林积血石矿区是怎样的场景？请继续收看《积血神话》。当时前面后面包括下面一段全是刻的，总共刻了100匹多马，现在剩下还有8匹马。当时是04年的时候，因为投入相当大，没办法呢，下面把它忍痛割呢，割到2/3，我把它变成现金了，给我卖了很多现金，卖了1个多亿回来了。哦，就是其他的那部分。其他一部分，对，手头上我是还留了几块，留了几块印章，还留了一个这一个呢啊，就这一块，这个也有点重。这块是从哪个位置把它切下来？这个就是从这个底面，从这个底的下面切出了一段一段的。这个石头也是奇迹，就是它外边看的血不多，里边你看整个全部是血，还血还特别艳，动感也很强。动感很强啊。当时是这个白马也是非常有气势。非常有气势啊。反过来现在想想已经有点遗憾了，当时如果把这个一块石头留着，一直都保留着一个原样这么大的话，那可能是更震撼，更震撼了。收藏需要大量的资金投入，慢慢的，王雄平也开始支撑不住了。我哥，哎呦，这个胆子也比较大，买石头他时候该下手的就下手。就是2000年那时候啊，你说贷款200多万，这我们石头行业这一块是很少的，几乎是没有人去这么做的，没这种胆去借这么多钱去买石头这样。为了买石头，最多是王雄平曾欠下3000多万元的账。有时候买了自己买的没钱了就不买了，买了钱看到个石头好石头就走不动路了，那么就向朋友借钱。借完钱呢，过段时间又还掉了，还掉的心里是这么想，下回再也不买了，都不买了。看到个好石头，又走不动路了，那么又去向朋友借钱，借了很多钱。就是在这样的努力和积累中，一块块巴林积血石精品又回到了王雄平手中。拍摄期间，王雄平获悉，在积血石产地巴林的一位收藏家手中有一块好石头，就马上动身出发了。我们现在发现一块好石头，不远千里甚至不远几千里，我们都尽快赶过去。现在找一块好石头真的是可遇不可求了。哎呦，哎，就这块石头，哎，你看感觉，哎呀，这宝贝啊，血的颜色正又艳。这个积血石你看看它的特点，你看这个血的颜色，这面是这样的，你看看这面，跟漆一个样的红。这件作品的话，现在在市场上根本看不到，这个难得的一件精品了，这市场根本看不到。这个石头真的好石头，让我收藏嘛，都是好朋友，放在我家里跟放在你家里一样。现在心里还是没有打算出让的一个想法。这个石头放久了，是不是对它也会产生一种很深的一种感情呢？对。自己感觉到这种满意的时候，还是有这种这个非常有这种留恋的感情在里面。
像我们这个看到这么好的精品，我们就都找不动路。那个吃饭一天十块，一顿十块钱，我们都想办法的拥有它。由于资源的枯竭，许多手中有积血石精品的收藏者都舍不得卖。巴林右旗位于内蒙古自治区的赤峰市境内，由于出产巴林石而闻名中外。到了巴林，我们不能错过去看看积血石采矿现场的机会。巴林石矿区离巴林右旗政府所在地有40多公里。穿过了两道铁丝网，我们来到了一个小山坡。大概在什么位置？就在这里面的200米的地方。哦，这个雪，今年这个雪是也是50年一遇。由于气候等原因，积血石的开采一年只有5个月左右的时间。就在这一块，很小的一个范围，就在这一块。大概多少面积有？也就不到1平方公里，就在这个石岩上。哦。啊，其他地方就没有。那么周边的地方就是动石有，但是就是没有积雪。积雪是没有，周边的10平方公里都经过勘探，都没有。目前，巴林积雪石每年的产量只有100-200公斤，几乎枯竭。原来的快脉都在下面的10几米，它这个积雪石呢，就是在地表6-7米，在深度的话是形成不了的，就这么浅的一个位置，这么浅位置啊、嗯，这些矿渣都是上面原来倒下来的，把它覆盖掉。没想到许多人眼中的圣地是这么不起眼的一个小山坡，但就是这个小山坡，却创造了许多神话。巴林右旗就是其中的一个神话。由于巴林石的开采，尤其是积血石的发现，这个偏远的牧区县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因为这里是一个纯牧区，过去牧民呢只是靠这种饲养牛羊啊，或者有简单的种植去活着，那么收入肯定很低。如果说买一栋房子，买一辆汽车，那天方夜谭。近几年，王雄平陆续把手中的一家房产公司、一家贸易公司、一家担保公司和一个铁矿全部转手了。他正酝酿着一个大计划。那么我是玩了几十辆石头了，现在不是跟巴林积雪石有感情，甚至全中国、全世界的石头都建立了很深的感情。最近呢，在这里准备规划一个40000平米的一个产业园，也把全中国的石头或者全世界的名石都集中这个地方展示。这个正在青田瓯江畔施工的工地，就是王雄平未来的梦想——世界名石展示园。王雄平心中装的，不再只是一种巴林积雪石了。那么青田呢，我们现在有一个最有利的条件是他们华侨到全世界找石头再运到青田来，那么我们可以近水楼台先得月吧。由于青田有20多万华侨分布在世界各地，目前青田正逐渐成为世界名石的集散地。那基本上现在就是说生活中离不开这个，离不开这个，这个宁愿其他的东西都钱，其他的东西对我都没有希望，那石头是我的挚爱了，天天必须看到它，摸到它。拍摄结束前，王雄平给我们这样总结了他的收藏经验。收藏，我认为拥有一块好石头，也不要一堆烂石头；拥有一块好积雪石是一种缘分，千万不要着急把它卖掉。它除了带给你金钱之外，还给你带来许多想象不到的东西。8600根拴马桩，40个古民居院，500亩地，33000余件藏品，这里收藏着关中先民千百年来的生活记忆。敬请收看《走遍中国》50集系列片《一方收藏》第8集《民俗大唐》。